手王嘉尔首度登上美国音乐盛典，一连演唱多首歌曲，劲歌热舞，吵乐全场。气氛嗨到最高点时，王嘉尔甚至脱去上衣，露出结实的腹肌，让台下观众疯狂尖叫，真的太养眼了。最后更裸身带来一首 California， 让粉丝们直喊太幸福啦。王嘉尔的舞台魅力征服全世界粉丝，表演完后更冲上推特世界趋势第一呢。